徐老猫，让你好好看看，莫林泽对我有多好。怎么了？好难受。你不用大老远的赶过来看我，没事儿。我不就在隔壁吗？让他跟小莫喝酒啊，你可千万别了啊，到时候他一喝多了一失控，就拉着人家小莫的手称兄道弟。我跟你说，你爱他好好的爱他，保护他，不能让他受到任何的伤害，听到了吗？